云南出现变异黑羊，全身黑骨无人敢吃，外乡人看后310斤收走。近日在云南地区出现了一种奇怪的羊，它被村民宰杀后，村民发现它全身的肉都是黑乎乎的，似乎就像是中毒一样。村民也猜测它可能也是被当地的矿产给污染了，所以村子中的人都不敢吃这种羊。但是却有一个外地人要将这只怪羊给买走，还出300的高价。为何这种奇怪的羊会有人买呢？这种古怪的羊就出现在云南的小山村中，因为当地到处都是丘陵和山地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村民们也没有办法种植庄稼，只能在山上养羊，让羊在山上吃草。虽然这种羊在表面上看着非常的普通，不过经过宰杀后，发现这种羊的骨头竟然是发黑的，就连它体内的内脏都是黑的，似乎就像是中毒一样。但是他们在山上吃的也都是普通的草，为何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当地村民看到这种情况都不敢吃这种羊，毕竟当地人也养了很久的羊，一直以来看到的羊肉都是红色的，突然出现黑色肉的羊，认为它是中毒了。更让村民害怕的是，这种羊不只有一只，很多村民家都有这样的羊。对于这样的情形，当地的村民也猜测是这种现象就是矿山，因为在当地有个铅矿，因此村民才有了这个猜测，也就没有人敢杀这种羊来食用了，谁也不敢以身试险，而且这些村民也不敢把这种黑色的羊给说出去，怕人们一知道可能是中毒的，他们辛苦养殖的羊就不会有人买了。当地的村民并没有想到，那天村中来了个外地人，想要来买这种黑骨头的羊，村民们一时都不敢相信，居然有人买这种全身发黑的羊，他不怕亏吗？那既然有人愿意买，村民们就赶紧卖给了这个外地人。那为何外地人要买这种黑羊呢？云南出现变异黑羊，全身黑骨无人敢吃，外乡人看后310斤收走。这位外乡人张大哥其实就想靠这些黑骨羊来发财，他从这些黑骨羊的身上看到了价值。其实这些被人们认为是中毒的羊，在张大哥经过专家鉴定后有不同的结论。当时村子中刚出现这种毒羊的时候，就被专家了解到了，于是赶紧调取了一些山羊身上的毛发，先进行实验，最后发现这种羊的骨头之所以是黑色的，并不是因为中毒，而是体内黑色素沉淀的原因，就像是我们平常所吃的乌鸡一样，不仅没毒，甚至营养成分还非常高。不过村民们还没了解到这件事情的真相，所以还以为黑骨羊是有毒的。而这种黑骨羊营养价值高的消息被张大哥了解到，他也就意识到了这种羊能赚钱，并且他本来也想要从事养殖业，目前也正好有存款，就决定饲养这种羊，于是就坐车到云南将这些黑羊都买了回来。没过多久，这种羊也被更多的人知道了，它也因此进入家畜遗传资源名录，所以这下也就有了更多人想要买这种黑骨羊。不过他们到了当地发现这种羊已经被卖光了，现在都在山东的张大哥家。张大哥也买到了400多只，就目前这种黑骨羊的火爆程度，如果能卖出去，也能赚好几倍的利润。确实有人想要从张大哥手里买这些羊，不过他没同意。为何他不卖这些羊呢？其实是张大哥有更长远的打算，虽然被他买下，其实他打算培养出品质更加优良羊，所以他就不买，就开始学习如何养殖这种黑骨羊，给羊喂了很好的草料以及营养品。为了让这种羊增加活力，还鼓励这些羊搏斗，羊就能更加的活跃，同时繁衍出的后代也会更好。但是这样下来，张大哥的存款已经花得差不多了。那接下来张大哥又该如何继续饲养呢？云南出现变异黑羊，全身黑骨无人敢吃，外乡人看后310斤收走。张大哥收走这些黑骨羊后没有了积蓄，张大哥还是不愿意放弃这些黑骨羊，为了继续饲养，把房子和车子也卖了。不过这时张大哥所养的羊已经初有成效了，目前已经有了上千只，羊的价格也达到上万元一只。现在他只要将这些羊卖出后，就能稳赚一笔。但是在这个时候又发生了一件事，他的羊群竟然又得了病。如果这次没有挺过去，可能他真的会赔光。就在他一筹莫展的时候，想到他之前还养了数百只的天鹅，于是想着先将这些天鹅给卖了，资金才能周转开。经过几个月的治理，这些羊也恢复了，张大哥的这些羊也终于长到了能卖出手的时候。目前售卖这种羊的商家非常少，同时它的营养的价值高，也就有很多高档场所看中了这种羊。于是越来越多的人知道了张大哥所养的黑骨羊，张大哥的羊也卖得越来越好，在短时间内就赚了2000多万。在张大哥成功后，又回到了云南那个山村，发现当地人还是过着之前的生活，于是也在当地修建了养殖基地，让当地的民众也一同致富，当地村民也十分相信他。张大哥也十分感恩村民们当初卖给他羊，否则他也不会有现在这样的成绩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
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喜欢本期视频可以添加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